又糯又 Q， 超低入味。洗干净的鲍鱼倒入开水，浸泡十分钟，怕好的鲍鱼捞出来泡入冷水，取肉，把肉捞出来去掉内脏，清洗干净，泡入冰水杯热，锅中烧油，倒入生姜、大葱、葱头，开小火拌拌炸，炸到微黄，捞起杯热，再把瘦肉给鸡肉换去炸一下，炸至金黄，上天酱就好了，来倒出来备用。洗好了香料包入料包，往里加入黄酒、酱油，加入鸡换老抽、蚝油、黄冰糖、猪猴酱、海鲜酱、五香粉、五椒粉、鸡精，搅匀备用。倒入刚才炸好的猪油给配料，再倒入酱汁，泡入料包，再泡入五菊粉，开小火熬20分钟。起锅前滴两滴米酒可以增香。好了，时间到，给它过滤出来。把过滤出来的酱汁倒了鲍鱼上，没过鲍鱼，包上保鲜钵，放了蒸笼，上锈转小火蒸1个小时，取出放凉。哇，又糯又 Q， 超级入味。